这个呢，又回到石藻汤，咳加其脉弦，弦脉就是水，好为水眼，好。临床上的时候，诸位以后有机会实物上看的时候，我常常摸到石藻汤的脉，有时候一摸，我马上让他们去摸，你们每个人摸一遍，好，以后你们人多啊，那病人就很累的，大家都摸他手，就10个人，好的，大家去摸一下，的确是弦脉，好，那我对弦脉最了解，因为我常常玩琴嘛，哈，一摸着弦脉，好。那你不晓得弦脉是什么？没有玩过琴的不晓得弦脉是什么。好，那有知饮家咳烦、胸中痛者不足死，好，治100日或1岁宜石藻汤。这种的知饮家，我前面昨天跟诸位介绍过案例，那个小姐，你看她人瘦小很漂亮哦，天哪，气长20几年还是石藻汤症，还没死，你看很好玩啊。哦，她只是说那个知饮的很严重，上身下身哈，中间呢，把人变成2个人。他说我上面是一个人，下面是一个人，中间这个哈有东西堵到那边，知饮嘛，悬饮的一种，脉是非常的悬，就开石藻汤。他吃完就他说我人变成一个人了，中间衔接起来。所以你说石藻汤好不好用？好，那每次我用给病人吃的时候，一剂就知的时候，病人说你的药真好啊，为什么吃下去就第1碗就很好了？我说这个1800年前就有了吧，好，不需要新药，好，这是我最喜欢用的口语。